嗨，大家好，我是躺平叔，带来大家真正的中国。今天是2023年3月6号，这一期啊，咱们继续聊聊恒大暴雷，聊聊中国的房地产。首先啊，咱们看看恒大的消息啊，这个网上又在流传呢，说中国恒大未能与主要债权人就境外债务重组方案达成协议，中国恒大将于3月20日在香港面临清盘申请聆讯，而恒大认为与主要债权人就境外债务重组方案达成协议。现在还有2周时间啊，就香港法院要清盘申请聆讯。恒大公司啊，此前表示希望到3月初就美元债重组条款获得主要债权人支持。那现在就是3月初啊，还没有消息出来，说明双方的谈判呢，可能还处于一种焦灼状态。这是恒大目前的情况。我们再看一看碧桂园，这个碧桂园啊，前几天老板啊退到幕后了，然后让自己的女儿顶到前面来接班了。但是今天晚上有篇文章啊，说碧桂园即将大规模裁员，这个传言不知道是不是属实啊？说前不久啊，某老板就是杨老板还在任的时候，给公司高管开了一场别开生面的年会。这个年会唯独少了一样东西，那就是关于区域总的人事安排。放在以前，每年公司开年会的重要内容会对区域和集团的高管进行重新安排。不过，该来的终究是会来的，迟来的很可能还不是好事。昨天，某头部民企对高管开了一个内部会，会议的核心内容就是新一轮的管理架构调整。这一波动作比较大，减少了30个区域，以及30个区域总接下来要被免职，高管的任免，公司内部已经形成了一个文件，2号人物都签字了。新任命的区域执行总裁管理的区域范围更大了，明面上区域没减少，但是实际上都是在进行合并，这个大家懂的都懂啊，实际上就是裁员呢。调整的区域里面，具体情况是辽宁大连区域合并为一个，四川川中川东区域合并为一个，新疆青海甘肃宁夏区域合并为一个等等啊，什么广东的9个区域合并为3个，江西的2个区域分公司合并为一个，浙江的3个区域公司合并为一个。可以看出来啊，这种区域管理上的合并啊，是以地理单元为标准进行划分的，非常具有目的性。即使此次合并了以后啊，碧桂园还有20多个区域，比其他的房企区域要多得多。大部分头部房企的区域公司平均水平也就10个上下，这家头部房企的区域数量甚至还有精简的空间，只不过不是现在。什么意思呢？这个碧桂园呢，以前是扁平化管理，就是杨老板下面有40-50个区域直接向杨老板汇报，应该是这样子的啊，叫扁平化管理嘛。那现在大刀阔斧的把区域啊全部合并，变成20个区域。那即便20个区域啊，在全国这个房地产企业里面也是首屈一指的，别人顶多10个区域。一般的公司在全国划区啊，都是划5大区，什么华东、华北、华中啊，就跟那个建国初期啊那个行政区划差不多。但是房地产公司因为发展太快，业务太多，一个省一个公司的话也30多个，有的省他要搞好几个，所以碧桂园有40-50个区域公司也很正常。但现在合并成20个，这就是裁员呢。这个验证什么呢？就说明了碧桂园虽然啊得到了银保监会、得到了金融机构的大力支持。你看这一次人大会上，李克强总理的政府报告里面都写了，对这些优质头部房企要优化它的资产负债表。但是即便这样，碧桂园的日子也不好过，否则他没有必要这么大刀阔斧的裁员，这个压缩岗位啊。一方面说明碧桂园对未来不看好，因为我们简单的理解，碧桂园肯定不会缺钱了，至少央行、银保监会啊，这个能够给他提供这个融资，满足他的融资需求，这是可以的。那他为什么还要裁人呢？只能说明他不看好未来的市场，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就是碧桂园的房子销售啊，没有达到预期。这个碧桂园的房子啊，是越卖越难卖，它跟那个万科啊、保利可能还不太一样，因为保利、万科啊，人家布局的都是2线城市或者是1线城市。你比如武汉，或者是南京，或者是广东的佛山等等啊，但是碧桂园更多的是在3、4线城市，这个城市的能级比较低，即便1、2线城市有项目，那也是在边缘的郊区。这个一说大家就清楚了。那去年碧桂园打折卖房，好的房子已经卖掉了，越往后啊，越是那些难以卖得掉的房子。那么今年1、2月份啊，即便中介还有房地产公司天天营造的啊，鼓吹的所谓的楼市回暖，基本上跟碧桂园关系不大呀。现在楼市回暖指的是1线城市、2线城市，北京、上海、深圳、广州
成都这些地方，所以碧桂园这个房子去化慢啊，再加上去年碧桂园一年都没有拿地啊，所以2023年碧桂园的现金流就是个大问题，就是销售回款，再加上他们对2023年房市估计是一个谨慎的，甚至带一点悲观的预期。那在这种情况下，他裁员太正常不过了，节衣缩食啊，开源节流。所以说，房企的日子不好过。碧桂园这个宇宙房企排第一的宝座啊，已经让保利带走了。我们再看两个数据啊，一个是上海的楼市，一个是北京的楼市。今天就是刚刚啊，上海楼市放了一个卫星啊，上海2月份的二手成交超过了1.93万套，最后一周成交了6116套，环比增幅27%，日均873套，创下了近2年周成交的最高纪录。同时，1.93万套的销量也意味着上海楼市登顶全球二手房销量冠军，是全球销量冠军。这个中国的房市，这不叫复苏啊，这简直是火爆啊！啊，有人说啊，上海楼市出现了暴动，房东们开始挂牌卖货接客，买家们开始进场扫货捡漏。春节后的上海楼市正在形成暴动。虽然上海啊，这个楼市上涨有一定的内在的原因啊，比如说上海它不是搞抢人大战嘛，放宽落户政策，什么985高校的本科生啊，什么全国双一流高校，什么应届硕士啊，可以直接落户上海，还有什么世界排名前100名的高校，留学生回国住半年就能拿到上海户口等等啊，就是上海市落户啊放松了一点啊，这不就是人多了吗？所以上海2022年人口流入创9年最高纪录，2021年、2022年这3年里面，上海抢了3年的人，新增户籍人口比过去6年总和还要多。那这个在今年它的购买力释放出来，这是刚需啊，这是新增的人口啊，都是从全国各地割来的优质韭菜，他们的刚需就是要买房，所以这个啊，也是上海这个楼市啊回暖的一个内在的原因。但是说上海楼市暴动，上海楼市成交啊问鼎全球啊，这个还早了一点。为什么呢？因为你这是二手房啊，这个二手房数字是有水分的，它不是真实的需求啊。你的新房成交才多少啊？可能还没涨，所以我们还是要看上海的新房数据。我们再看北京的，北京住建委发布数据显示啊，2023年2月份，北京二手房网签数量为15315套，环比增长84.3%。这个数字啊，到底是多还是少不重要，重要的是什么呢？你二手房交易有没有回暖？总之，房东啊，纷纷把自己房子挂出来卖了。2023年2月份，北京二手房新增挂牌量大涨，环比增长164.3%。多位置业顾问和房产中介工作人员表示，近期带看客户量增多，市场明显回暖。什么意思呢？实际上是这些有房的人呢，纷纷把自己房子挂出来要卖掉，此时不卖，更待何时？咱们来看一段视频啊，这个是叫磐石之心啊，他做了一个视频，他说啊，中介口中的楼市小阳春竟然是数据造假。前几日有中介和我讲，今年截止2月的成交量超过了去年全年，房价也开始回升了。在各大平台私信里也看到粉丝说，他们当地楼盘收回了折扣价，加之子孙连环贷、私募基金救楼市、利率调整到3.7%等一系列利好政策的刺激，很多粉丝按捺不住了，害怕房价要涨，不上车来不及了。今年2月呢，我就收到上百条咨询房价、咨询购房计划、咨询贷款方案的私信。磐石之心能够理解大家着急的心情，今天我就来谈谈中介口中的涨价是否真实，也想办法帮助各位粉丝解答提问。首先，中介带看量增加是事实，去年口罩严重影响了交易，今年放开之后，积压的大量需求开始释放，所以呢，带看量肯定要增加。其次，带看量增加的比例存在问题。一个中介和我讲，2月的成交量超过了去年全年，假如去年他只卖掉了3套房子，那么2月卖掉了4套，那么肯定就超越了全年。据我所知，去年很多中介一年没有开户，但是也完全做不到2月开户就吃3年的水平吧。有媒体报道说，中介会虚构带看量，就像一些楼盘开盘会雇人排队抢房、制造热销的假象一样，通过这种博傻的游戏刺激从众心理，激发购房热情。排队抢房的托并不能带来真实的交易量。同样，带看量的增加也不等于成交量的增加。我们来看一下成交量的变化。
第三点，成交量确实在增加，但是有造假的嫌疑。我搜索北京成交量，得到两份数据，差别十分巨大。一篇每日经济新闻的文章，二手房成交量大涨96%，北京楼市进入小阳春。北京2月1日至23日二手房成交11638套，环比上涨74%，同比上涨96.29%。而央视财经的一篇报道中给出的数据是，北京市住建委网站数据显示，2023年1月1日至2月23日，普通住宅加别墅成交5612套，去年同期成交4319套，同比增长近30%。央视财经给出的数据是两个月成交了5600多套，而之前那个数据则是一个月仅二手房就成交了11000多套，所以两个数据之间相差甚远。我们有理由相信央视财经给出的数据是偏真实的，而另一份数据则是造假，它是中介房产自媒体共同所为，他们就是要用这种博傻游戏拉你迅速入坑。面对如此多的鱼龙混杂的消息，各位盘之心的粉丝一定要冷静，现在负责任的自媒体太少了，特别是中介和房产自媒体，他们已经连续3年没饭吃，他们急坏了。这个时候你应该清醒地认识到，中国楼市的库存量超过38个州，全国有6亿栋房产，全国房价虽然有所回调，但仍然不低。买房需要谨慎，需要考察清楚，切忌冲动。一旦交了首付款、贷款之后，想退房是不可能的。你的收入水平、还贷能力是否在线？很多冲动买房的人被迫停贷，导致房子财产裂空。这些中介还有房地产公司啊，为了营造一个楼市回暖的这么一个景象，也是煞费苦心啊。网上有很多人披露啊，说电视台现在接到的任务就是要宣传楼市回暖。如果楼市真的回暖，那地方政府啊就不会这么积极的去救楼市啊，就没必要再去救了，因为回暖了，再救就过热了，过火，要出台限制性措施。根据中指监测啊，2022年全国有超300个省市县出台政策1000余条，2023年1到2月各地政策出台频次超100次，主要涉及优化限购政策、降低首付比例、提高公积金贷款额度、发放购房补贴、降低限售年限、降低交易税费等方面。截至目前，已有超过30城调整首套房利率下限至4%以下。预计本次两会定调后，销售低迷的城市需求端优化政策有望加快落实，降低购房成本，降低购房门槛。什么意思呢？意思就是说两会以后啊继续出台救市措施。如果房市回暖了，为啥还要继续刺激呢？长沙啊也加入到救市的行列之中，楼市调控模范生啊，长沙放松限售。记者从长沙不动产登记中心获悉啊，长沙已对住房限售政策做出调整，由原来的不动产权证满4年方可上市交易，调整为晚签满4年即可出售。长沙市不动产登记中心工作人员3月6日告诉记者，具体政策于今日开始执行，但由于政策刚调整，系统需要细化，过户需要过几天才能办理。实际上啊，就是你不动产证拿到满4年和那个晚签满4年，无非就是时间短了一点嘛，你晚签在前嘛，那就相当于二手房入市交易时间缩短了。本次政策调整啊，是时隔5年后长沙首次松绑限购政策。在此之前，长沙曾是全国执行限售政策最严格的城市。对于此次放松限售，长沙一位开发商人士对记者表示啊，此举意味着2015年至2019年期间购买的新房将得到释放，大量二手房源将被摆上货架，这会对新房市场需求造成分流。仅3月5日晚间，贝壳长沙平台就增加了超1000套二手房源。什么意思呢？就是这些房东啊都急不可耐的把房子挂出去要卖。我们再看看关于成都的交易数据，因为成都啊这几天说2月份二手房成交啊也是10000多套，创6年的新高。我们来看一看中指研究院关于成都市商品房的交易数据。成都市商品房1到2月累计供应面积315万平米，同比下降7.6%，成交面积386万平米，同比下降22%。成都市商品房2月供应面积为138.7万平米，同比上升56%，环比下降21%。
成都市商品住宅二月成交面积147万平米，同比上升10%，环比上升22%。从新房来看，成都市也是有不小的涨幅啊。去年啊，这个房地产低迷以后啊，各大房企基本上就不拿地了，尤其是民营房企根本就不拿地，碧桂园就拿了一块地。那么去年那么多土地交易，这个地都卖给谁了呢？大家也知道，是地方政府的城投公司，或者是地方政府安排的国企去拿地的。那么近期啊，有记者从多位地方投融资人士处了解到啊，说近期某个省啊，这个省他没说是哪个省啊，正对地方国企拿地缴纳土地出让金化债的情况进行摸底。具体而言，首先将化债资金来源进行穿透，关注土地出让金是否来源地方国企拿地资金，其次关注该国企缴纳土地出让金的来源以及购置土地用于建设项目进展情况。实际上就是查两个事情，一个查你这个买地这个钱从哪儿来的，第二个你把地买到手之后，你有没有跟着其他的房地产公司那样按进度去开发，是你把地买完之后放在哪儿，还是真的按那个进度表啊去施工去开发。所以他就查两个事情，一查就知道你这个是不是地方政府安排的刷单。那这个省为什么要这么干呢？它的背景在于啊，是2022年房地产市场疲软，地方国企尤其是地方城投拿地脱市的情况明显增加，一方面可以托底土地市场，另一方面可以做大政府性基金收入规模，但存在虚增卖地收入的嫌疑。如果地方国企尤其城投购置的土地长期不开工或者没有使用目的，那么可能会被认定为虚增，相应通过该类资金化债的行为也可能被认定为虚假化债。据广发固收统计啊，2022年住宅用地城投拿地金额2.24万亿，占比高达54%。分季度看，2022年一季度至四季度城投拿地占比逐步上升，四个季度分别为43%、45%、51%、65%。这个好理解呀，因为越到后来越发现房地产市场不行，越需要城投公司去托底，而且那个时候又越缺钱，越到年底啊，不是缺钱就越厉害吗？那这个城投公司托市啊就会相应的增加，那刷单的行为就会增加。根据广发的估计啊，有2.2万亿，就是50%以上的这个土地收入啊都有刷单的嫌疑。什么意思呢？说简单一点，就是各个地方政府城投拿着这2.2万亿的土地，你得把它卖给房地产公司，让它开发，然后盖成商品房，再卖给韭菜，才能形成闭环。韭菜把贷款背上，然后每个月还按揭贷款。但是显然呢，这2.24万亿的土地在城投公司手上是出不去的，因为没有房地产公司来拿地来开发，因为大家不看好后市。那现在问题就来了，这些城投公司拿了地没有办法开发，也没有房地产公司愿意接盘，那最终会怎么办呢？这个地方城投的债65万亿，相当于又多了2.2万亿，就是地方国企和城投拿了这个地之后消化不了，这个要爆雷爆起来谁能救得了啊？这就是为什么地方政府可以给各种优惠措施来救房市，来刺激韭菜买房，但是这个房价是坚决不能降的，因为房价这一降，地价就降，地价一降，那你这2.2万亿的地还在城投公司手上呢，你要降个30%，那城投公司不就亏了吗？再加上利息，所以它的土地价格只能涨。2.2万亿的土地，今年如果卖给开发商的话，最好能卖成2.5万亿，能卖3万亿是最好的，城投公司还赚一笔，这样才能把它利息覆盖上呢。但是大家想一想，现在土拍市场都是底价成交，没有溢价的，所以说啊，即便这些城投公司把手上的地能够卖给开发商，他也会损失利息。那比如说这块地你当初是2亿拍到手的，你说万科或者碧桂园他会给他加价吗？他也只能给他2亿，那这个城投公司的利息是不是损失了？这是最起码的。如果今年房市继续低迷，那万科啊碧桂园即便他开发，他也只愿意出1.5亿拿你那个地，多了他不干，他不赚钱呢，而且风险巨大，你房子开发完了卖给谁啊？韭菜都不买房。所以说啊，去年各个地方政府为了发工资，为了把土地卖出去，从银行把贷款拿到手，这不是卖地收入吗？财政收入不能掉太厉害啊，他要给大家发工资啊，所以他只好刷单呢。那么这个后遗症今年明年就会体现出来。咱们一直说的这个土地在谁手上，那就相当于谁抱着雷呢，击鼓传花呀。现在花传在地方城投和地方国企的身上，他接下来传给谁呢？我们再看看啊，现在美国的这个经济啊
也像谜一样的。谜到什么程度呢？说这个诺贝尔经济学奖得主克鲁格曼也直呼看不懂。诺贝尔经济学奖得主保罗·克鲁格曼在社交媒体上表示啊，这是目前经济学中最令人困惑的投票。他表示啊，许多人认为美国加息没有对经济产生太大的放缓影响，因为加息肯定会抑制投资啊，就是对经济有抑制作用。克鲁格曼说啊，美国加息居然对经济没有产生太大的影响。然后他说啊，这是因为把太多的注意力放在了企业和消费者身上。实际上，房地产行业已经体现了货币政策的影响。然而，在新屋开工大幅下降的同时，建筑业就业却持续保持增长。克鲁格曼表示啊，说实话，我不知道到底发生了什么，但这肯定是谜团的很大一部分。新屋开工大幅下降，按道理说，那房地产行业就业肯定要差一点，但是呢，建筑业就业又保持增长，这个就自相矛盾了，就没办法解释。难道你说美国的政府给出的数字有问题？这个恐怕可能性非常小。所以说，即便他是诺贝尔经济学奖得主，他也解释不了这个现象。实际上，美债危机啊，现在是愈演愈烈，有可能到七月份，美债可能叫违约，也有可能提前到五月啊。如果这个美国国会啊对美债的上限给予提高，那可能还好一点。但是现在两党啊正在拉锯啊，互不相让。这共和党说啊，提高上限可以，那你政府就得压缩开支，说俗一点就是让你拜登政府少花钱。拜登政府这样一少花钱，你得不利于拜登啊明年选举。少花钱说不好听的，你不就是降薪吗？那美国的那些公务员对拜登就有意见了，你只能加薪，你怎么能降薪呢？美国财政部的部长助理好像是专门管亚洲的这个事务的，前几天跑到中国来了。因为有记者问了外交部啊，问这个美国的财政部是不是有官员到中国访问，外交部发言人没有否认，那就说明人家来了。本来是耶伦来的，但是耶伦呢没谈拢，派了一个助手到中国来谈，核心内容就是让中国不要抛美债，帮美国啊把美债稳住。大家也知道啊，恒大暴雷，那个恒大的美元债也是暴跌啊。你说你要持有恒大的美元债，不就傻了吗？跌到几分钱？那现在美债啊，就是美国发行的这个美债也面临着暴雷啊！如果美债啊七月份违约的话，那咱们这个节目就改成美国暴雷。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